个业务人手做起，此事不与外人提。若是左手换右手，如同娶妻再换妻。30多岁的人了，你有啥呀？你啥都没有，你有能力吗？有本事吗？你一天到晚躺在地雷房，衣衫褴褛不必生，瘦骨嶙峋病入魂，家徒四壁风入室，灶节烟火朱绝盆。就你这个条件，香火都端了，你还想去香火？继承你的地雷房嘛，继承你的自行车嘛，继承你的这个帐篷嘛。你以为你是我啊，兄弟？天天就大底层落地窗，天然空调自然风光，肉当饭，币当水，这个就是我的生活。你这个条件跟就你那个条件，你能和我比吗？我看你是假烟假酒吃多了。如果还没有睡醒，没睡醒的话，那个推着个自行车去西藏新疆吧。